清代刑罚一丈红有多残酷，为何感觉受到此刑的嫔妃都活不久。在遥远的古代历史中，周朝是一个承载着传奇和谜团的时代，当时的君主们不仅在建立国家的同时设立了朝廷来管理国家事务，更在权力与地位的追求中构建了一套私人的后宫制度。随着岁月的流逝，这种后宫制度逐渐演变成了一个复杂而完善的体系，成为君主们展示权威和延续血脉的象征。皇帝们的后宫成为了帝国的一部分，而在封建社会中，后宫的女性们则成为了整个王朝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在秦朝时期，随着六国被灭，其余国家的后宫成员被迫臣服于秦朝。除了秦始皇的母亲赵太后，其他后宫女性并没有太大的名声和影响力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后宫制度在西汉时期经历了一些修改和调整，一些后宫女性甚至被授予了爵位的封号。而在东汉时期，这个制度仍然被延续和实行。回顾这个古老的后宫制度，现代人不禁为之啧舌。在如今的一夫一妻制度下，我们已经习惯了与配偶之间的平衡和和谐。然而，在古代，无数妇女被归属于同一个人，这种情景让人难以想象，彼此如何能够达到平衡与和谐。在古代的后宫中，妃嫔们为了争夺皇帝的青睐，采取了各种手段，形成了一个充满勾心斗角和背叛的残酷竞争场所。这一情景实际上是人类社会中普遍存在的缩影，展现了人们为了权力和地位而不择手段的一面。后宫中的妃嫔们来自各个阶层，有些出身显赫，有些却生活在贫困之中。然而，进入后宫后，他们的身份地位变得微不足道，一切都需要按照皇帝的意愿来行事，而他们的地位取决于能否赢得皇帝的宠爱。每一位妃嫔都追求着独占皇帝的心，为此他们竭尽全力展现自己最美的一面。他们修炼音乐舞蹈，文采才情，精心打扮和修饰自己的容貌，力求在皇帝眼中成为独一无二的存在。每一天，他们在后宫的住所里，通过诸多细致入微的行动，展现出他们对皇帝的无尽温柔和关爱。然而，这里的竞争异常激烈，妃嫔们为了抢夺有限的资源和特权地位，不择手段地互相对抗。他们以美人计、诡计和勾结为手段，相互陷害和背叛，形成了一个错综复杂的权谋游戏。友谊和信任在这个残酷的环境中变得脆弱而珍贵，几乎每一刻都可能崩溃。在宫廷的权力斗争中，当某位妃子赢得了皇帝的宠爱，她的地位必然引起其他人的嫉妒和不满。这些宫廷女子开始联合起来，采取各种手段对她进行打压，力图使她逐渐失宠，退出皇帝的视线。这是后宫妃子们为争夺地位所不得不采取的手段。尽管有些手段在现代看来可能毫无意义甚至残酷，但在那个时代的后宫妃子们看来，这只是无奈之举。在这残酷的权力游戏中，还有一种手段被称为一丈红，被后宫妃子们广泛使用。这种惩罚方式只有皇帝、太后、皇后以及地位在正二品以上的妃子和太子妃才能施行，它彰显了后宫竞争的残酷程度。实施一丈红的方式是取一块两寸厚、五尺长的板子，狠狠地抽打女犯的腰部一下，直到筋骨折断、血肉模糊，因此得名一丈红。在古代宫廷剧《甄嬛传》中，华妃采用残酷的一丈红刑惩罚那些威胁她地位的妃子。这一刑罚给受害者带来了难以避免的伤害，尤其是在医学技术不发达的时代。一丈红不同于现代手术的修复性作用，而是对受刑者的身体造成了永久性的损伤。人体的结构主要由骨骼和肌肤组成，一丈红这种残忍的刑罚不仅造成外表皮肤的创伤和损害，还导致了鲜血四溅的伤口。用这样的刑罚来形容对受害者的伤害并不为过。在缺乏现代医疗技术的年代，这种刑罚对受害者的影响是无法逆转的。经历了一丈红的刑罚后，妃子不仅面容受到了巨大的影响，还遭受了肌肤的严重损伤。这样的伤害对妃子的身体和心理都造成了深远的影响。皇帝可能因此对受刑的妃子冷淡。更为严重的是，这种刑罚对骨骼和筋肉的伤害是不可轻视的。正如古人云，伤筋动骨需百日才愈，一丈红无疑会对妃子的身体机能造成长期的不利影响。妃子们的受刑不仅是肉体上的折磨，也是心灵上的煎熬。每一次刑罚都像一记惨烈的鞭挞，让他们的自尊心和尊严受到摧残。华妃利用一丈红刑向那些挑战她地位的妃子发出强烈的警告，同时也在心理上施加了无形的压力。这种残忍的刑罚让妃子们害怕和恐惧，他们生活在恐慌和不安中，时刻提心吊胆。妃子们不仅要承受身体的痛苦，还要面对来自宫廷内外的指责和唾弃。他们的外貌被毁坏，被斑驳的伤痕所覆盖，再也无法恢复过去的容颜。皇帝的宠爱也离他们渐行渐远，他们变得孤独无助，深陷绝望之中。在宫廷的斗争中，妃子们不仅要与他人竞争，还要与自己的痛苦做斗争，承受着身心的双重折磨。那是一个医学技术相对落后的时代，对于那些被判刑的人而言，他们注定要面对可怕而凄惨的命运。
没有例外的走向死亡。那个时代的残酷无情，医治手段有限，几乎没有人会为那些已经失宠的人付出巨大的代价。一旦遭受刑罚，他们不仅面临着皮肤感染和发炎的煎熬，更为可怕的是他们的肉体和骨骼会被严重摧毁，行动能力也会彻底丧失。在无人照料的情况下，他们注定只能独自躺在病榻上，默默地等待着死亡的降临。对于那些受害的宫女们来说，面对死亡已经成为了不可避免的结局。这样的情况在大多数时候都是如此。尽管在明清时期没有确凿的记载，但在一些小说中提及了一种名为一丈红的刑法，这足以证明后宫的竞争是多么的激烈。作为古代天子的妃嫔，他们必须忍受这种残酷的对待，这彰显了天子对于后宫的态度，只关注自己的需求，只在乎他钟爱的妃子，对于那些他不在意的妃子，他毫不顾忌。然而，他是否曾经想过，或许是他们自己试图或已经改变了自己的命运。在那个年代，后宫中的命如同风云变幻的织锦，千丝万缕的纠葛与争斗交织其中。宫廷中众多宫女们的生活充满了无尽的辛酸和波折，有人以美貌被宠爱，享受着皇上的宠幸和荣华富贵，而有人则被冷落至极，沦为后宫的孤芳自赏。